形有体，对，到底它是什么形什么体的？借着这次民宿记这样的训练，对，这个帐幕和约柜，还是神子民的生活中心意义，这个见证，所以那个形体也就是整个帐幕，还有帐幕连同一切的器具。第一个形体，它就最明显的祭坛，它是施架的形状。哎呀，他们这个十二个支派的四围安营的时候，南北两边各是150,000人，东边180,000，北边100,000人，那这个从空中看呢，刚好就是一个十字架。阿们，那这个神给一切的丰满，第一个就是基督是这个十字架的形体彰显在基督里面，接着里面的这个各种器具都是基督的有形有体。桌盆啊，陈设饼的桌子是基督，灯台是基督，香坛是基督，那里面的约柜更是基督了。约柜特别显眼的地方呢，不是那个柜，是上面呢荣耀的基督伯。基督在我们里面成了荣耀的盼望，遮掩约柜是荣耀的基督伯。这是我们的这个基督住在有形有体的，住在我们的里面。